熟悉我的观众可能会发现，我现在做视频要么专门讲一个软件，要么讲几个有相同主题的软件。但是这一次我们来一期软件大杂烩，这些软件我都有用过一段时间，虽然不能说是必备软件，但也非常值得一试。X Mouse Button Control 是一个免费的鼠标按键自定义软件，有了它之后，你就可以把鼠标上的某个按键映射成一个特定的功能，或者说是一个快捷键，而且还可以给不同的程序设定不同的方案。在它的主界面按下鼠标的某个按键，你就能看到对应的闪烁，然后就可以为其配置不同的功能。这个软件绝大部分界面都被汉化了，所以理解起来问题不大。那如果你看不到中文，记得去设置的语言这里修改一下。我知道现在很多鼠标都有自己的自定义软件，但是可能便宜的鼠标并没有，或者说做得很差，所以这时候 X Mouse Button Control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了。所有鼠标都可以用，而且功能还很强大。 IOBIT Unblocker 是一个简单好用的文件解锁工具。那有时候我们想删除一个文件，但是一直提示文件被占用，关键是你还找不到是哪个程序占用了它。这时候只要你安装了 IOBIT Unblocker， 然后对着要操作的文件右击，找到这个选项就可以解除占用。这里还有更多的一些操作，那如果失败了的话，还可以试试这个强制模式。总之就是免费简单又好用。当然我在这儿提个醒，你得确定要操作的文件是干嘛的，不然千万不要乱动，万一出了什么问题可不要怪我啊。 Kivis 是一个高颜值按键可视化软件，划重点，高颜值啊！以前在 Windows 平台想要在屏幕上显示按键的操作，主要用的就是 Kernic 以及 KeyCast Out， 但是这两个软件的颜值我总觉得差点意思，所以当我看到 Kivis 时瞬间就心动了。这个颜值真的太高了，深得我心，而且它的动画也很好看，很流畅。点击托盘图标可以打开设置，全是英文的，问题不大。我们主要修改的就是 Style 这儿，如果你不喜欢默认的这种拟物风，可以修改成这种扁平样式，颜色也是可以随意搭配的。然后在 Appearance 这儿可以设置出现的位置，还可以设置动画。总的来说，颜值很高，动画好看，开源免费。如果你有在屏幕上显示按键的需求，那么 Kivis 大概是目前 Windows 平台最好的选择。 Lossless Cut 顾名思义就是一个无损视频截取工具，导入一段视频，设置开始时间点，再设置一个结束时间点，然后点右下角的导出，在这儿可以设置导出的格式，还有路径文件名，然后很快啊，一下子就好了。那这个导出的速度真的相当之快。当然这个软件还有很多其他的操作，假如你需要一次截取多个不同的片段，那么在选取好第一个片段后，点这里的加号就可以再添加一个新的片段。当你设置了多个片段时，还可以选择不同的处理方式，可以把不同的片段分别导出为单独的文件，或者把这些片段合并成一个文件。那说到合并，如果你本身就有多个视频要合并在一起，那么在导入的时候选择这些视频，然后点这里的合并就好了。那在软件的右下角还可以旋转视频，或者从视频中截取某一帧导出为图片。不过这个软件的切割点可能会不准确，比如我这里截取的时候设置的开始时间点是0210，导出后却变成了0200。我们不需要去了解原因，只需要知道解决的办法是在导出时把这个智能切割打开，这样就没问题了。但是导出时间会变长，另外视频开头的几秒画质也可能会变差，所以总的来说这个软件只适合用于精度要求不高的截取。对于绝大多数人来说，如果只是日常生活中使用，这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。 BGSERB 是一个 AI 抠图网站，目前完全免费，抠完图还可以换背景。它内置了几种证件照背景色，可以说是非常贴心啊，所以各位收藏一下，很有可能会用到。当然你也可以把背景替换成其他图片，而且它还有个 AI 调色功能，能让整体看上去不至于那么假。那相比于著名的 remove.bg， BGSERB 最大的特点就是它抠图处理的过程是本地运行的，不会把你的图片上传到云端。对于比较注重隐私的小伙伴来说，这点非常重要。另外 BGSERB 是可以作为应用安装的，虽然本质上依然是网站，但是安装后看起来就很像一个独立的软件了。为了更好的使用 BGSERB， 浏览器建议选用 Chrome、Edge、火狐。在手机端 iOS 我试了一下用不了，所以你可以选 remove.bg。 那安卓这边 Chrome、Edge、火狐依旧可以正常使用，那想要在手机上体验完整功能，可以手动请求电脑版网页。希望本期视频的这些软件能够对你有所帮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了点个关注，你也可以长按点赞一键三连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